原来我叔叔在那边请他，一直在我身躯边，我乖，因为我感觉就温暖的。原来我是真正陆家凤，我万分半世人迄个冤仇人，竟然是我亲生爸爸。我阁一心想要回死，帮助一个搞一点仔血缘关系拢无的人报仇。明知这个冤仇是假的，我伫咧创啥？我来无法度保护家己亲人，我阁一心想要甲伊害死，我阁去死死的。你别死！你是官是官呐？我哪可能把这个医生让我走？我这是多干的换不起。我帮客辈，其他买老家的人的时阵，你嘛是目睭看到。我安怎利用罗家凤这个身份，一步一步，其他的老家的人跟因的需要。想知道我是真正罗家凤的。我利用因对我的爱，我去伤害因。我做兄弟，你袂感觉真好笑吗？我知影你即马就清醒，啊，不过这袂当怪你啊，你嘛是哄骗的，不知所无罪。我无应该的。我真正不应该的，我不应该的，我不应该破灭这个世界。你不要怕你家己啊！你伤害你家己做代志，一点办法拢无。我已经无回头路啊！谁讲的？天无全人之路，起码上重要的是把错误的代志改过来。安尼你会当跟你的亲人团圆，卖个一错再错。这是我要来报，由这个公会来决定。定了我这个公会，就做到这为止啊！你别去做！我不去找江老师。你别去找客妹，现出门嘴。我要甲亲安咯！你安尼让洪公公走过去，代志你不敢做歹看啊！你都是毁掉我人生啊！我管他养你谁啊！客妹不是普通人。叶玲呢？你不是不知影？万一欺负民，反头对付你，你是要怎？你根本就不是伊的对手。就算我用这条命甲伊拼，我嘛会甲伊赔。你敢无伫我身躯顶看到你的影？无伫家己甲我同款，是江道生为亲人的手头抓走一个囡仔，然后甲你洗脑，伊就是讲。伊对你稳重如山，啊！你感恩，啊！你为伊拼命，可可袂想讲会替我找到我的姐姐？魏珊珊，你莫阁继续戆落去好不好？我一个娃娃在徛你面头前，你阁袂清醒哦？你莫逼我，你莫逼我啦！这是讲你的代志。你要继续做拼凊彩哩，反正我是无可能放江湖心衰的。瑞安，瑞安，特助，我已经准备好了，等你的命令行动。这啦，你莫阁叫瑞安呐。黑报写得清清楚楚，我不是刘秀山的后生，我就是罗家凤。我白白怨恨几十年的迄冤仇人。这是我的亲生爸爸罗在兴。我问你，你想要找别人跟我交换人生啊？是你把别人的玩笑藏在我记忆里面，害我变成一个报仇的机器？你想怎么样来做？来来来，林小姐，咱坐来讲好不好？
拢是假的。我有派你去警方，伊进袂资料库内面，我嘛有调查到。当年发生在这个现场，监视器的画面我拢看过啊。画面内面，我看得清清楚楚。把牛秀山杀落去的人，不是罗在兴，那个人是面具人。那个面具人，跟你做参照的呢？参照？等于你讲参照能力，就要抹掉客户对你的温情？你莫跟我讲你对我温情啊！你做什么代志拢无对的呢？我会怀疑你是那个面具人。那是因为你两个做参照的，在我脑海中，让你安细汉的时阵，看到的清心爸爸死去迄种悲惨的画面，那是因为你人就伫现场。后来，你用催眠的法术，将这个根本就无存在的画面，藏在记忆里面。你还想想的，敢是受过风雨啊？你害我差一点啊！都害我爸爸一世人的累积全部拢败掉，你们害我差一点啊，想要落解罪人，你哪会当安尼啊？你是认出我的本事，莫逼我对你动手。我从以前到今嘛，从来拢袂逼过你，慢慢五年过你，我事事行行拢符合你的要求，结果嘞，你还是赶快伤害我，干啥？伤害，你放良心想看卖，客户敢无够疼你？我就收养你到今嘛，我满足你所有要求，我用心栽培你，早就把你当作是真心好心看待啊！我怕什么？要把我的事业、我的财产，全部拢交予你，你竟然！高汤米糕无上算，一顿饮袂你捡起来汤，你太伤我心啊！你咪搞讲什么亲情啊？讲什么财产庙啊？从头到尾，你根本无想要放弃你爹爹出来所有物件，所以你才会大胆一天，你做什么转型算？讲，是安怎是我？是安怎你袂我的人生变成是一场笑话？我廿岁时阵发生了几撮意外，跳去水里内面要救我迄个囡仔，到底是啥？你想要找伊代替我？你已经失去理智啊！紧放开！我就是唔紧放。你想我像我一个交代，那么我可能放伊出来。当初你咪先害我妈妈，好加在我跳落去水里来救，那么以后我唔知明仔来面对伊，明仔面对老家，明仔面对所有人，你想个破！我真正看唔着人啊！你根本就无法度跟我共心，打赢这场战争。你无资格跟我做伙享受荣华富贵，你说落的注定是命带骨写不离的真命。即马让你知影，什么是现代的修炼，亲情的力量，就算讲你的法术偌强，对我来讲，永远拢袂改变。你敢确实？别跟我跳破面，别跟我切我你，你敢真是做会到？爱确定我？要切断一个自身利益、伤害我、利用我的人，敢有遐尼困难？为着要找到回来我的根，救我的亲人，不管安怎。用这条跟你性命跟你拼，我唔惊。我早就派人跟你订好掉啊，你来找我避免，我嘛穿好鞋跟你拼住啊。
你卖得要等阮成家，你到底是要创啥？我要创啥？答案就伫遮，来，来躺下边看看一下一下。对面，伊要过车路的人，敢是罗彩兴啊？是吧？你叫伊来啊！前顶只有15秒时间呢，恁爸这个会所用假上班啊，归去我用背，安尼较错。你想要对伊创啥？大伟，开始行动。好，收掉。足疼啦！罗彩英的老骨头要要崩去啊！爸，你家听好，这是给你一个结果。我叫大辉，我罗彩英小夸假死，可以受淡薄皮肉伤，也不过后摆。是不是到过这劫时，我都唔知影哦。伊是不是到长火烧，都在你的一点之间。讲到是，你这卑鄙的少年，我的人人生都是靠卑鄙的你。我提醒你，你应该知影我有本事，我要对付罗彩兴，还是任何恁厝内。一群人都亲像斗地连钢共款，你若是敢反背我、破坏我计划，我让你回去罗家头一个任务就是替恁爸捧刀，上一就刷头。阿姨妈，空气够严重，我今仔就安尼手啦。啊！这烤豆腐啦，小可切伤啦，应该是哦，这两天较艰苦啦。哦，无代志啦，无代志啊。拢是因为我这害怕受伤的。嗯。啊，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哎，那是哦，爸爸家己无说你，啊，过车路无看车，唔才安尼啊。是我这个后生做得不够好啦。本来就应该我爸伫咧厝内面。享福，啊！怪我爸为了这个后生顾前顾后，是的，爸。家风啊，你表现了真好啊！爸爸哦，大家哦，拢在甲天公伯啊感谢呢，感谢伊有我一个安尼这么优秀的状元后生啦，你哦。唔通讲你家己压力大啦，知无？我来提醒啦。哦，麻烦你咧啊！有啥物好麻烦的啦？会当替爸做一寡代志，这嘛是我这后生的本分啊，对唔？啊，小姐姐啦。看起来家风这个囡啊，敢若愈来愈转来原本的模样啊。就算江道行，伊的法术搁较厉害，嘛无法度改变家风与善良的本性。我这个真正后生，煞配合客辈，我看我爸跳落去，该用心演到倒，到时阵一定会原谅我的。所以我一定要先摕到会当反抗客辈的武器，才会当甲伊发拍拉欠，甲用心救倒转来，嘛才有法度挽回爸对我的信任甲爱。